在科幻影史上曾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：文科生看不懂降临，理科生看不懂湮灭。那么这两部电影究竟有什么样的魅力？前者是用语言学解构时间，它打破了线性时间的束缚，原来过去、现在和未来是同时发生的。我们看到的时间流逝很可能是一种错觉，而湮灭则向我们提出了灵魂拷问：物种为什么摆脱不了死亡的命运？生命演化的究极形态到底是什么样的？今天我们就来先讲《湮灭》这部电影，我保证让你看完后直呼牛逼。电影故事的主角叫做丽娜，她是霍普金斯大学的生物教授。课堂中，丽娜提到了细胞分裂的过程，细胞分裂是所有生命延续的基础，但它也是造成生命最终死亡的原因，因为随着细胞分裂的次数不断增加，产生癌变细胞的风险也在提升。课堂结束后，丽娜的同事想邀请她参加聚会，但此时的丽娜根本就没有心情，因为她的丈夫已经失踪1年了。丽娜的丈夫是名美国陆军，她在1年前参加了军方的秘密行动，从那之后便了无音讯。这1年里，丈夫从未给她打过电话，甚至都没提过要去哪个城市。就在丽娜独自粉刷墙壁的时候，突然一名男子出现在了卧室门口，而来人不是别人，他正是丽娜失踪1年之久的丈夫。丽娜的情绪非常激动，她还以为丈夫早就死在了战场。平静下来后，丽娜询问丈夫这段时间到底去了哪里，为什么连一个电话都不打。丽娜曾给部队打过无数电话，但军方只告诉她凯恩的任务涉嫌机密。面对丽娜的提问，凯恩的回答却含糊其辞，他也不知道自己在哪执行的任务的具体细节也不记得了。就在两人交谈之际，凯恩说自己身体有些不舒服。丽娜这时才发现凯恩喝过的水被渗出了大量血液。丽娜见状，赶紧带着丈夫前往医院。路上，凯恩的病情愈发严重，他出现了吐血和抽搐的症状，甚至心肺功能也开始衰竭。这时，路边追上来几辆警车，空中还有武装直升机护航。这些人似乎早有准备，在他们将救护车逼停后，便强行带走了凯恩和丽娜。等丽娜醒来后，她发现自己被人关在了隔离室。一个叫做文崔斯的心理学家走了过来，他对丽娜的过往信息了如指掌，甚至还知晓丽娜曾在陆军服役过7年。这么高度隐私的信息，对方为什么会知道的这么清楚？丽娜提出想要见自己的律师，文崔斯一口就回绝了这个请求。为了让丽娜了解现状，于是他把丽娜带到了基地外边。眼前的一幕让丽娜彻底呆住了，她看到了一个巨大的彩色屏障，这种屏障就好像气泡一样，也有点像汽油漂浮在水上的样子。文崔斯告诉丽娜，大约是在3年前，一颗未知天体被地球的引力捕获，然后它就坠落在了黑水公园的灯塔。从那之后，灯塔就开始散发出闪光。这起事件被列为高度机密，军方派出了大量人员前去调查，然而他们都没有活着回来，甚至就连无线电也传不出来。屏障的边界范围还在扩大，它已经从黑水公园扩散到了周边。几个月后，屏障将会扩张到这个基地，再这样持续下去，恐怕整个世界都会被它吞没。此时，丽娜终于明白自己为什么被抓。原来丈夫1年前自愿参加了调查行动，凯恩也是唯一活着出来的人，所以军方才会这么重视凯恩。目前他的器官已经全部衰竭，几乎没有什么生还可能。文崔斯给了丽娜2个选择，要么抛弃丈夫签保密协议回家，要么以生物学家的身份进入闪光。只要调查清闪光背后的原因，说不定还能救凯恩一命。到了晚上，丽娜还是有些想不通，丈夫明知道调查行动有去无回，那他为什么还自愿参加行动？这时，一名陌生女子靠近了他，对方想邀请丽娜过去坐坐。几人聊了一会儿，这才得知，原来这些人都是志愿者，他们有的是地质学家，有的是物理学家，还有退役的医疗兵。1周后，他们就要进入闪光调查。队伍的组织者就是文崔斯，他会作为队长参与调查行动。几人也了解过凯恩的事情，他们透露凯恩刚来时情绪有些异常。丽娜听完似乎明白了什么，她隐约猜到丈夫为什么要加入自杀行动。这里导演埋下了一个重要伏笔，那就是凯恩想自杀的原因，这是电影核心探讨的主题之一。再说一遍，非常重要。于是第2天，丽娜就提出了申请，她愿意参加调查闪光的行动，这正是文崔斯想要的答案。作为军人外加生物学家，这么优越的条件再合适不过了。至于文崔斯为什么要亲自带队，丽娜也问过这个问题，只不过她的回答非常官方，什么为了全人类的命运，为了拯救这个世界。其实不然，文崔斯也有他的小秘密。就这样6天后，5人组成的调查小队走进了闪光。和以往不同的是，这次的调查队伍全部都是女性队员。然而刚踏入闪光，几人便遇到了无法解释的现象，他们居然丢失了进入闪光的记忆，就连什么时候搭建的营地也都忘了。所有队员都是这种情况。他们从食物消耗的数量推断出，小队至少在这里待了4天时间。而且物理学家乔西还发现，他通讯设备和导航仪虽然能正常启动，但设备无法将信号送出闪光，就连传统的指南针也出现了异常。好在队伍里还有地质学家，目前能确认的就是他们在黑水公园，只要朝着南边的海岸线走，那就肯定能够抵达灯塔。至于怎么分辨南方，只需要把手表的时针对准太阳，时针和12点的终点就是南面。请注意，这里地质学家提出的办法只适合北半球。解决了方位问题后，队长决定立即带队出发。很快，一行人便抵达了一处沼泽地，这里还有一座废弃的木屋。说来也是奇怪，木屋栅栏上长满了各种鲜花，这种鲜花连丽娜都没见过。鲜花长在一起却不是相同的物种，在生物学上，这种现象叫做变态行为，它是由细胞连续变异引起的。由于木屋已经荒废了很久，乔西进去后什么也没有发现。然而就在这时，
她被一股巨大的力量拽进了木屋。丽娜看到后赶紧冲进去救人，只见乔西在水里不停地喊着救命，水下似乎有什么东西咬住了她。丽娜在小队中是唯一当过步兵的队员，只有她敢冲进水里救人。好在乔西被救了出来，他告诉众人水里有个巨大的生物，它咬住了自己的背包。丽娜听完立刻举枪盯着门口，果不其然，一只巨型鳄鱼从门口爬了出来。几人哪里见过这种鳄鱼，虽然有武器防身，但身体还是被吓得连连后退。眼看鳄鱼上岸后逼近众人，医疗兵安雅率先开枪射击，鳄鱼居然顶住了10几发子弹的扫射。这时安雅的步枪突然卡壳，好在一旁的丽娜及时补枪，在她足足打光一整个弹夹后，鳄鱼这才没了动静。这只体型巨大的鳄鱼也发生了变异，它的嘴里居然长出了一排鲨鱼的牙齿，就跟刚才看到的植物一样。鳄鱼的基因也跟其他物种产生了混合，不同物种是不可能产生杂交的，这让丽娜产生了一个猜想，这里有某种东西可以扰乱基因库，所以他们才看到了杂交植物，甚至是杂交后的动物。然而丽娜很快就否定了这个猜想，因为他们离灯塔越近，这种变异就越是夸张，甚至都出现了鱼和水草的结合体。划船的丽娜感到手臂一阵刺痛，她手腕上居然出现了大量淤青，丽娜以为是刚才作战时擦伤的，她也就没把这件事放在心上。旁边的地质学家对丽娜有些好奇，他想知道丽娜为什么自愿参加任务，如果家庭美满，谁又愿意做这种事？医疗兵安雅是个酒鬼，因为喝酒已经和家庭搞得支离破碎。物理学家乔西为什么会穿长袖？因为他胳膊上全是刀疤，他患有严重的抑郁症。而地质学家呢，他的女儿因白血病早年去世，后来又跟丈夫离婚。他们这些人都是对生活无望的人，所以才参加了自杀式任务。还没等丽娜来得及回答，前方的安雅就有了新发现，河流对岸居然有一处军事基地，在被闪光完全吞噬之前，这里曾是上一个调查总部。众人发现这里的情况更加糟糕，就连霉菌也产生了变异，这种变异像极了癌症细胞的扩散。几人来到食堂后，发现这里有床，而且还有一些做饭的餐具，看来有人曾在这里驻扎过一段时间，说不定这是上一批调查人员。丽娜在搜查时看到了一张排班表，让她感到惊讶的是，这上面居然有她丈夫凯恩的名字，原来在这里停留的就是她丈夫的小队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文崔斯在桌子上发现了一张记忆卡，装记忆卡的袋子上赫然写着给后来者4个大字，想必是上批人想传达什么信息，所以才把卡片留了下来。于是几人把记忆卡装进了相机，然而里面的内容让人大跌眼镜。只见视频中的凯恩拿着刀子，他把一名队友的肚子活生生的割开肚皮后，又用手撕了下来。就这样，队友的肠道彻底暴露在了外边。看到这一幕，众人彻底傻眼。然而这还没完，那人的肠子就好像活了一样，居然在他肚子里转来转去。准确来说是肠子有了自主意识，它变成了一条蠕动的蛇形生物。受不了的安雅赶紧关掉了相机。这些人肯定是疯了，但那根蠕动的肠子又该怎么说？安雅解释道，视频里的内容肯定是光影效果，这种恶搞视频网上到处都是。随后几人找到了泳池，就是视频里凯恩剖腹的地方。这里的场景比刚视频里的还恐怖，被剖腹尸体还在这里，只是这具尸体有些奇特，它的内脏部位生长出了大量霉菌，霉菌的生长又带离了上半身。但这里有个细节，这个人的胳膊上有一个类似无限符号的纹身，这是个非常重要的信息，咱们后面再细讲。这诡异的场面吓坏了几人，于是他们当即就打消了在这扎营的计划，赶紧跑到了外面的瞭望塔里。夜里丽娜睡不着，就抽了点自己的血，用显微镜观察了起来。这一看不要紧，吓了她一大跳。咋回事呢？她的细胞竟然在分裂。丽娜想不明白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就跑到外面要和文换班。而她刚到这里，就听到外面好像有什么东西，几人迅速提高了警惕。而下一秒，我了个去，这什么鬼？几人赶紧追了上去，但那玩意叼着地貌学家一溜烟就跑没影了。第二天急救员要求立刻返程，反正现在获取的数据也不少了，但文却坚决不同意，他必须要去到灯塔一探究竟。两人大吵了一架，分成了两派，文和丽娜要继续前进，急救员和物理学家打了退堂鼓，想要回去。这里值得注意的是，注意看急救员的胳膊也出现了那个神秘的纹身，这个纹身我反复确认过，在这之前他肯定是没有的，所以也就是说他是后来出现的。至于其他人有没有出现，目前还不能确定，但我估计也出现了，只不过是他们穿的长袖看不到。最后在丽娜的劝说下，两人还是决定继续向前。再往前，他们看到了更诡异的画面，比如头上长了真梅花的鹿，仔细看这个不是2只鹿，而是1只，还有长成人形的植物等等，简直不可思议。而直到这时，物理学家终于想明白了，说其实在光界里，信号并不是被屏蔽了，而是被打乱排序了。就比如这些长成人形的植物，如果对它们进行检测的话，就会发现它们有人类的同源异形基因，这种基因就是控制生物形态和身体结构的基因。但丽娜作为生物学家，当时就说这是不可能的。物理学家说不可能归不可能，可现在这件事就真实发生在我们的眼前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光界是一个棱镜，它在折射一切，不只是光和无线电波，还有动植物的基因，当然也包括人的基因。当天晚上，几人选择在一间房子里扎营。夜里，丽娜做了很多奇怪的梦，而等她再醒过来时，就发现自己被绑了起来。咋回事呢？原来是急救员看到了她项链里的照片，知道了视频中割开同伴肚子的人就是她丈夫，所以他认为之前发生的一切都是丽娜在骗他，要不然就是丽娜精神错乱了。
而就在这时，外面突然传来了地貌学家的求救声，急救员赶紧跑了出去，结果下一秒就是一声惨叫，几人赶紧松绑，但很快他们就感觉背后凉飕飕的，咋回事呢？有东西冒出来了，回头一看，我勒个去，这是啥玩意儿？一头变异的熊，而地貌学家的声音竟然就是从这头熊嘴里发出来的。几人吓得是大气不敢喘，而这熊只是嗅来嗅去的，并没有对他们发起攻击。但不管怎样，这玩意在眼前来回溜达，可是谁也顶不住啊！眼看物理学家就要叫出来，而这时急救员爬了回来，他也是挺猛，上来就是一梭子，当时就吸引走了怪熊的注意。那怪熊收拾他就跟收拾小兔子一样，几秒钟的功夫就把他给咬死了，场面相当惨烈。咬死急救员后，怪熊掉头又回到屋里，向丽娜走了过去。而这时丽娜还没解开绳子，眼看就要玩完，好在关键时刻，物理学家拿着枪冲过来，闭着眼给了怪熊一梭子，解了这燃眉之急。发生了这种事，丽娜也提议，要不然就往回走吧。但文就跟着了魔一样，铁了心就要去灯塔，谁劝也不听，天一亮就自己走了。剩下丽娜和物理学家也是进退两难，两人都很清楚，就目前这形势是往哪走都凶多吉少。于是他们索性就坐地上聊了起来。物理学家说：“我的推测是对的吧？关于折射理论。”丽娜点了点头，说：“昨天我检查了自己的血，那东西到我体内了。所以这个折射理论是什么意思呢？说白了就是在这个光界内，所有有机生物的 DNA 都会被光界所折射，导致错乱，从而造成了物种之间的克隆、变异以及解构重生。就像最开始那些奇怪的花草，长着鲨鱼牙齿的鳄鱼，头上长梅花的双生鹿，会发人声的变异大熊，和那些诡异的植物人。”这时物理学家说了一句：“最终它将会在我们每个人的体内。”然后他原本该出现纹身的胳膊就开始长草。他知道自己的时间不多了，起身走向了丛林。等丽娜追上去后，物理学家已经没了身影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又一个植物人。所以也就是说，这些植物人其实都是人变的。物理学家也在其中，现在只剩丽娜一个人了，他别无选择，只能继续向灯塔前进。而此时此刻需要注意的是，他的胳膊上也出现了纹身。当然纹身不一定是这会儿出现的，但直到现在导演才给我们看，所以这个纹身是什么意思呢？那可大有来头。原图我给你们找来了，咱们好好研究研究。这图形很明显就能看出来，是一条蛇绕成了一个八字，咬住了自己的尾巴，所以顾名思义，这东西就叫衔尾蛇。衔尾蛇是一种很古老的符号，在北欧神话和埃及神话中都曾出现过，代表着无穷大循环的意思。柏拉图就曾解释过，衔尾蛇是一头宇宙原始级别的生物，头部吞噬着自己的尾部，是拥有着完美生物结构的不死之身。所以它出现在这电影里有什么隐喻呢？在物理学中，衔尾蛇符号也有着它的一席之地，它反映着一种宇宙含义，象征了量子物理学和宇宙之间的关系。在量子物理学中，物质可以分解成为分子、原子，甚至量子。人类如今通过研究量子物理学，从而来知晓宇宙的奥秘。所以在这部电影里，衔尾蛇就代表了人类对精神层面的探索和对宇宙深层知识的追求，通过自我吞噬和重生的循环来展现精神的永恒。一路穿过丛林，丽娜终于来到了海边，而那座灯塔就在不远处。她一步步向灯塔走去，看到了各种奇怪的冰花，宛如一件件不属于人间的艺术品。走了一会，丽娜终于来到了灯塔跟前。在灯塔的正门前，她看到了许多人的尸骨，被整齐地摆成了一个奇怪的造型，非常诡异。进入灯塔，丽娜看到了更为诡异的画面，地上有个黑洞深不见底，墙上有个缺口异常刺眼，角落里还有个人的尸骸，似乎是被什么东西焚烧了。所以说这个地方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别着急，马上揭晓。看到这一幕，丽娜也是有点摸不着头脑。而这时她却发现尸骸对面有个录像机，于是她就走过去，播放了里面的内容，说出了你们可能不信，这录像机正是她老公凯恩的。视频中显示，凯恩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也看到了丽娜刚才看到的一切，他似乎进入了地上的黑洞，看到了更为诡异的画面。接着就是他摆好录像机，坐到地上开始对着屏幕说话。他说：“我以前认为我是一个男人，有自己的人生，大家管我叫凯恩，但现在我不确定了，如果我不是凯恩，那我是谁？”接着凯恩又说：“我身上的肉会动，像水一样，我的意识脱离了肉体，我已经无法忍受了，我已经无法忍受了。”然后凯恩就拿出闪光弹，对着镜头说：“如果你能出去找丽娜， I will。”所以说他对面有人，那这个人是谁呢？我们接着看，接着就是一阵刺眼的白光，闪光灯爆炸了，凯恩被烧死了，再然后就是一个和凯恩长得一模一样的人走了出来。那也就说外面的凯恩根本不是凯恩，这简直太恐怖了。丽娜也被吓了一跳，赶紧关闭了录像机。她缓了大半天，最终把目光对准了地上的黑洞，想整明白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，只能进去一探了。一路爬下来，这下面是一个巨大的空间，而在这空间的正中央，文正在神神叨叨的自言自语，说什么这是最后一个阶段了，在大混乱中消失，高深莫测的意识，叭叭叭说了一堆咱你听不懂。丽娜叫了他一声，他一回头就变成了正常的样子。看到丽娜来了，文说我们对过话了，他说我需要知道灯塔里是什么，不过已经不重要了，现在他在我里面。丽娜说什么在你里面？文不理他，继续说他和我们不一样，我不知道他想要什么，但是他会变得更大，直到他包含了一切，我们的身体和意识会被揉碎到他们最小的部分里，直到一点也不剩。Annihilation.
说完，文的嘴里就喷出来一道光柱，然后开始变形，那场面非常的诡异，给丽娜都看傻了。突然她的一滴血被吸了进去，接着那血就开始分裂，只片刻的功夫就变成了一个人形怪物。丽娜向他猛开枪，但他却毫发无伤，吓得丽娜是掉头就跑。而等他跑上来后，那怪物已经在上面了。接着那怪物就开始模仿丽娜的动作，丽娜做什么他就做什么，丽娜走到哪他就跟到哪。这个过程不知道持续了多久，丽娜发现自己无论如何也摆脱不了怪物，就在凯恩的包里拿出了一个闪光灯，递给他，然后拔掉了拉环。而此时那怪物已经变成了丽娜的样子。丽娜心里计算着时间，在爆炸的前半秒迅速跑开，炸了怪物一脸。离开灯塔，她眼看着怪物烧死，眼看着整个灯塔也烧无了，然后独自一人离开了光界。这就是整个事件的经过。那现在我们回到现实时间线，老王问丽娜，你觉得那怪物是什么？是碳基生物吗？丽娜说不知道。老王又问，那你觉得他想干啥？丽娜说他好像什么也不想干，只是在单纯的模仿我。问了这么长时间，老王发现这似乎只是一次外星人拜访事件，而且外星人似乎已经失败了，因为现在光界已经消失，灯塔也化为乌有，什么都不存在了。所以事情的真相真的是这样吗？当然不。丽娜说，现在能告诉我丈夫怎么样了吗？老王说，光界消失后他就突然恢复了，现在看起来一切正常。然后他就带着丽娜去见了凯恩，而丽娜见到凯恩的第一句话就是你应该不是凯恩。凯恩说我想不是。接着他反问道，你是丽娜？丽娜突然一惊没说话，然后凯恩就抱住了她。所以这两人到底是谁呢？其实已经很明确了，肯定都是外星人了。但导演最后还是用一个镜头确定了这个信息。影片的最后，凯恩抱住丽娜，眼睛里闪过了一道光，接着丽娜的眼睛里也闪过了一道光。就这样全片到此结束。不过其实关于丽娜身份的问题，我有一个脑洞，就是也许这个出来的丽娜可能就是真的丽娜。为啥呢？你这么想，最后一刻外星人对丽娜完成了复制，这是肯定的，但他是没理由把自己的老巢给烧掉的。所以也就说，其实最后烧掉外星人和老巢的丽娜，和最后逃出去的丽娜，就是最开始进入光界的丽娜。但是自从她进入光界后，身体也发生了折射，也就是变异。而她之所以表面上看上去没什么事，是因为在她身上发生的变异升级了，外星人入侵了她的大脑。所以我的脑洞就是，最后出来的丽娜虽然是最开始的丽娜，但她的思想已经不是了，说白了还是被外星人成功入侵了。所以这俩外星人联手的话，又将在地球上兴什么风做什么浪，这个咱就不知道了，因为第一部到这就结束了。不过你要是特想知道，可以去看看原著小说，一共有3部，这部电影只是改编了其中的一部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此结束，我是皮皮侠，我们下期见。